哎，好的。哎，高老师，你家里来电话，说是家里出事了，你赶紧回去一趟啊。啊，那就赶紧走吧。高老师，有你的信。好，谢谢啊。春生啊，你怎么丢下我们就走了呀？妈，爸给你的信。给我的信，赶紧打开给我看看。让妈看看。宝珠，当你看到这封信的时候，我已经不在人世了。我是个废人，活着只是一种痛苦。我不想拖累家人，尤其不想婉仪为了我再牺牲下去，所以我选择了离开。如果你还念着我们夫妻一场，请你别再为难婉仪。婉仪为这个家做得够多了，成全她和成恩吧，春生。你个爱钱刀的，你拿命来逼我呀！我到现在还不如你一个外甥女。阿姨真是的，竟然为了这种事情寻死，她值不值啊？有你爸这份遗书，我们怎么搞得张成恩呢？遗书，有什么遗书？遗书，有什么遗书？有什么遗书啊？你怎么把你爸的遗书给撕掉了？妈，你傻呀！有这遗书在，难不成眼睁睁便宜的张成恩吗？你到底想干什么呀？你想干什么？咱们就死咬着成恩不放，就说是成恩害死的我爸，不准婉仪嫁给张成恩，再用不听话就不成为诉状，逼婉仪跟梁子强继续交往，这样我的工作不就保住了吗？好气，好气！那对对对，这下成恩非得跟婉仪分手了，不是吗？啊？哎呀，但是那个会长夫人，她可不好对付啊。人命关天的事，那个会长夫人她能怎么样？不是，今天我还看到她到张家来呢，一看见我就什么话都不说了。他们俩肯定是在议论那两个孩子的事情，她要一插手，这件事情可就难了呀，你说是不是啊？有这回事啊？没想到田大哥就这么走了，而且还是选择这种走法。你也太大意了，难道之前一点迹象都没有吗？如玉，这事你不能怪成恩，连我这个老江湖都没有发现春生要自杀的迹象。要说这事得怪我，我要不是多一句嘴，提议他跟我们上山散散步，就不会有这个事了。现在回想起来，天叔他根本就是下定了决心要跟我们一起上山的，半途他还说了一些莫名其妙的话，好像在交代遗言一样。为什么我那么粗心大意，完全没有察觉？我担心，以田婶的个性，他肯定不会放过成恩的。是啊，他现在就是把账记在成恩的头上，还扬言要告成恩。告成恩！哎呀，妈，我头好痛，头好痛。走，我们回屋休息一下，没事吧？啊，走。如玉，这事你别太担心，没那么严重。
春生自杀的时候我也在现场，我不会让他们诬陷成人的，你放心吧。童叔，成哥，你大妈心情不好，休息。怎么回事啊？有大麻烦吗？啊！别喝了，都凉了。别想那么多了，来，我陪您喝点酒，咱们聊点开心的事。好。不就是记个大过吗？等以后啊，立个功再补回来不就行了？为了杀鸡儆猴，把方队副革了职。一想到这事，我心里就过不去。只要做到问心无愧，对得起自己的良心，就没有失落和遗憾的。这道理我也懂，可我就是怄气，只差临门一脚就能抓到幕后主使者，可这人却在我眼皮底下自杀了。这件事也可以提醒你啊，以后遇到事情千万不能掉以轻心。不过从另外一个角度想，这也许是件好事呢。再坏的事要通过你一说都能转变成正面的，这人生哲学我还需要向你多多学习啊。我是这种事情遇到的太多了，要是都像你一样想，我可能早就活不下去了。怎么了？我脸上有东西吗？啊，你笑起来真的很美。我的心情再坏，只要看到你的笑脸，我就全忘了。你比这酒更能解忧啊。来。姐，姐，不好了，姐。成哥，田叔死了，田婶要告成哥呢。田叔死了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成哥说田叔是自己跳下山崖去的，可田婶却一口咬定是成哥推下去的，嚷着要告成哥呢。成恩犯着他了吗？他干嘛要这么恨成恩呢？还不是因为成哥和婉仪姐的事啊。听说田叔答应了成哥和婉仪姐的婚事。我了解成恩的为人，他不可能做出这样的事情。再说了，田叔既然已经答应了婚事，那以后就是一家人了，他有必要这样做吗？话是这么说没错，可是田婶他一向反对成哥和婉仪姐在一起，这下好了，给他抓住了把柄，成哥肯定过不去了。可是人命关天呢，不能因为这样就让一个好人承担重罪呀。徐队长，你快帮帮忙，不能看着成恩这样被人冤枉。是啊，徐队长，这可是成哥一辈子的事，你一定要帮忙啊。你们不用求我，我都会秉公办案的。田家没有证据，我们巡捕房不会受理，就算有证据，我们也会调查清楚，一定会勿往无踪。田春生啊，你个死鬼啊，你扔下我们孤儿寡母。舅舅，舅舅，舅舅，你这是怎么？
就走了。求求你不能走，你不能让夏怀姨不管啊！秋妈，秋妈，你说话呀！究竟是怎么了？你说话呀！爸是从山上摔下来的。舅舅没事上山干什么？他要问张春恩了。他没事带我爸上山干什么？陈恩。陈恩他没事，他舅舅上山干什么？高万一，我告诉你，就是那张陈恩把你舅舅给害死了。不可能的。舅妈不可能的，这绝对不可能的，舅妈不可能。当着你舅舅的领导，你还替张晨说话呀？你舅舅白疼你了，白爱你了，你存的什么心呢？舅舅不可能的，晨不会做这种事情的，一定是弄错了。舅妈，这一定是认识张晨还带上山的，我爸的死跟他脱不了干系，我们绝不会善罢甘休的。不可能。我告诉你，我一定要告他，告他的死。从现在开始，我们田家和他们张家一刀两断，不许和他们来往，你知道不知道？舅妈，不能告，事情还没有弄清楚。我告诉你，我非要告到他不可。你要再提一个架子，我就把你舅舅的灵魂放到他们家，看你怎么嫁。舅妈，不要啊！我求求你了，不要逼我。你干嘛呀你？谁逼谁了？是你逼我，你个小扫帚星啊！你在小时候你就克死你爸你妈了，你舅舅要收养你，我叫他不要收养，他偏要收养你。现在你把你舅舅也克死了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你是不是想把我克死了你才甘心呢？你好了吧，家里死了一个人已经够惨的了，就别再死死的了。大妈，你就不要担心了。如果天神真的要告陈哥的话，我姐说了，他会帮忙的。好大口气，凭什么这么有把握？大妈，我姐咖啡厅的后台老板就是巡捕房的队长，他跟我姐关系好着呢。原来如此，怕是派不上吧。我想田神他应该是说说气话，故意吓吓我们，不会来真的。大妈，他们娘俩什么坏事都干得出来。再说，那个梁副总跟成哥抢婉仪姐不成，他们俩如果联起手来，那成哥不就麻烦了吗？你爸死了？副总，我想请你添丧假，帮我爸料理后事。好，这个没问题。可是你爸好端端的，怎么会突然走了呢？我爸是被张晨恩给害死的。你这话什么意思？那天他带着我爸上山，结果我爸就从山上摔下来，摔死了。不可能，以晨恩和婉仪的关系，他巴结你爸还来不及呢，他怎么可能害死他呢？可能是他和婉仪交往被我爸妈拒绝，他怀恨在心，所以他。陈恩不是那种人，他绝对不会害人的。你们有人亲眼看见他把你爸从山上推下去吗？如果没有的话，就不要随便用可能这两个字。反正我爸的死跟他们张家脱不了干系。前天陈恩他妈到我们家，非逼着我爸答应陈恩跟婉仪的婚事，被我爸一口拒绝了。他不甘心，昨天又把会长夫人叫到他们家，叽叽咕咕的说了一大堆。结果第二天早上，陈恩就带着我爸上了山，我爸就这么摔死了。你是说我阿姨去他们家了？是我爸亲眼看见的。我妈一走进去，他们什么话都不说了，搞得神秘兮兮的。你怀疑我阿姨？没有没有没有，我哪有那个胆呢？她是老板娘，我是小职员，连副总您都要听她的话，我哪敢怀疑啊。我的事情我自己会做主，不用你多嘴。
料理你爸的后事去。是。爹。嗯。你要出去啊。嗯。我想跟你说几句话。怎么了？什么事？你能不能管好阿姨，让她少去管张家的事？怎么说？她现在有事没事就往张家跑，已经卷入到张家与田家的是是非非之中，现在更不得了，张承恩带着田大军他爹上山，结果把他爹给摔死了，现在两家为了这个事情闹得不可开交，他好像也牵扯到其中了。他又往张家跑，这话你是听谁说的？我听田大军说的。你就这么相信他的话吗？大军不可能造假，他也没这个必要。子强啊，你是个聪明人，怎么耳根子就那么软呢？那田大军是为了既得的利益，他是在挑拨你跟你阿姨，难道你会不懂吗？爹，你对田大军又懂多少呢？你这么往下断言，是不是也有失公允啊？我找人调查过田大军了，他游手好闲，不务正业，还欠下了不少的赌债。进洋行之前，他只是在码头上的一个搬运工人。你说，我还不了解他吗？爹，你为什么要派人去调查田大军呢？你知道吗？这洋行里的同仁私底下全都在议论纷纷了。凭什么田大军，他一进洋行就有这么好的职位，有这么好的薪水？就凭你看上了人家的表妹？我，你是真的笨吗？被人利用了还不知道，还是你心甘情愿的被人利用啊？这件事我早就想找你谈了，你既然现在来找我，我倒省事了。你给我听着，从今天开始田大军那个人不能再用了，马上给我开除他。田大军又没有做错事，我为什么要开除他？他是没做错事，可他不称职。你自己说，在他任职的这段期间里面，他做出过什么名堂没有啊？在商言商，做生意就是要节省成本，要赚钱就不能养那些没有用的人。我没有办法对一个没做错事的人开这个口。怕什么？怕对高婉仪不好意思是不是？反正你都已经要退让了，还用得着在乎他什么想法吗？没关系，如果你不好意思开口的话，我来说。阿根，导演，打电话找小段。是。你说什么？梁总说这个工作你不能胜任，所以让我来通知你，从今天开始你就不用到公司来上班了。那梁副总是怎么说的呀？我想副总也会知道这件事的。怎么会这样？不可能会这样，副总一定不知道这件事。是啊，我找副总去。行了，就省省心吧，梁总做出的决定是谁都无法改变的。不是，你啥人也得给个理由吧，我们大军做错了什么，他梁总要开除我们？这不是凭真才实学进来的，露馅是迟早的事。你，哎，好了，话我已经带到了，我得回去交差了。怎么会这样？妈，怎么会这样啊？都是你，都是你，你个笨蛋！你自作聪明挑拨梁总和夫人的关系，对你有好处吗？有好处吗？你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，你个笨蛋！我，哎呦，你。田先生，哎，对对，哎，跟说那个我找大少爷。大少爷啊？大少爷出差去了。出差？他不刚出差回来吗？你该不会有什么事情瞒着我吧？老爷怎么吩咐我就怎么告诉人家。老爷在屋里，您要不信您可以去问他。田先生，您还有什么事儿吗？没什么事了，我还是等副总回来我再来找他吧。好，您走好。
春生，你个死鬼啊！你丢下我们孤儿寡母的，你就不管了？爸，你就这么糊里糊涂的走了，我的工作又这么糊里糊涂的没了，一生前没留下什么祖业给我，怎么死了也不好好的保佑保佑我呀？你听听你儿子说的吧。表哥，你别说这些气话，舅舅泉下有知，他会难过。你给我闭嘴，都怪你，要是你听话好好跟副总交往，我会闹到这个下场吗？啊！你来干什么？我来祭拜田叔。不必了，我们这里不欢迎你，给我走。我只磕三个头。不需要，我爸不想看见你，给我走，走啊！田叔地界有知，会让我祭拜他的。因为究竟发生了什么事，他最清楚。行了，我们田家跟你非亲非故，这里没你事，走吧。听见没有？走啊！舅妈，嗯，陈恩大老远的来也是一番诚意，你让他磕个头再走吧。算了吧，你舅舅刚死就轮到你做主了啊！你说你个小丫头，你这个死克星，把你爸妈克死了，有本事你把我也克死啊！克呀！我爸妈他们不是我克死的。哎，舅妈，请你以后不要把我爸妈的死挂在嘴边，好不好？免得他们两位老人家在地底下都没有安宁。你想造反了你？你连我的话你也敢顶啊你？舅妈，每个人都是有自己的尊严的，每个人的尊严都不允许别人来践踏。舅舅虽然走了，可是我还是会像以前那样孝敬你，请你给我相对的尊严好不好？陈恩，你快点磕头，磕完头咱们走，别留在这里被他们糟蹋。你这什么意思？这你的哥。哥别打了，放开我、啊、你怎么可以这样对婉仪呢？你放开我，这是我的家事。哎呦，哥，你放开我，放开我。陈恩，你给我住手、啊、你在田叔面前打他的儿子，你这是来祭拜的吗？你田神，是大军出手在先的，我制止他有错吗？妈，好啊，你狠你行，我认了行吗？啊，我一定要告你，告倒你，我告诉你，我让你坐牢。走，我们走，走。你没事吧？没想到你今天变得这么勇敢，竟然反抗你舅妈。其实我也不想这样，可是我想起了舅舅对我说的话，在他临死之前对我说，以后面对舅妈和表哥不要懦弱，我才有了勇气。他为什么会这么说？我当时也不明白，可现在想想，他根本就是在交代遗言，他那个时候已经有了轻生的念头。你也认为他是自杀？我当时真傻，我都没有听出舅舅话里有话。如果当时够警觉的话，就不会有今天这样的悲剧。其实我也比你好不到哪儿去，如果我机灵的话，当时田叔说要跟我们上山，我就应该拒绝。在半途他还吩咐了我一些话，要我好好照顾你，要我给你幸福。为什么我当时没有发现事情有蹊跷？舅舅临死的时候都惦记着我的幸福，我真的好舍不得他。别再哭了，你舅舅已经不在了，要勇敢地活下去。相信你舅舅也不愿意看到你为他伤心哭泣。
以前有什么事情都有舅舅帮我扛着，现在舅舅不在，我以后的日子就更难过了。别怕，拿出你刚刚的勇气来，只要你勇敢的去争取自己的幸福，我相信你舅妈也不会拿你怎么样的。而且我也答应过你舅舅要好好的照顾你，给你幸福，我一定会实现我的诺言，你放心吧。可是你怎么照顾我？你舅舅不是已经答应我们的婚事了吗？我一定要娶你过门，以后你就不用和你舅妈每天在一起了。可是答应婚事的是我舅舅，我舅妈并没有点头。现在舅舅死了，想让舅妈同意那就更难了。不管有多难，我都会想办法克服的。你是张承恩？我是，有什么事吗？请你跟我们到刑部房走一趟。为什么？我犯了什么罪？去了你就知道了。您不说清楚，我是不会去的。带走！快！你们干什么？干什么？住手！住手！妈！你们为什么要抓他？妈！住手！住手！你们为什么要抓他？你们放手呀！你们！田春生死了，有人告他蓄意谋杀。啊！张承恩没有杀人，田春生跳崖自杀的时候我也在现场，这里面一定有误会。是不是误会到了巡捕房就知道了，我们只是奉命行事。走。好，妈，我先去把这婚房我清白的。放手。我没死的，放心。长恩，长恩。如月，如月，你别担心，这事一定会弄清楚的。我去看万一大妈交给你。看在多年邻居的份上，请你高抬贵手，你放了承恩好吗？一条人命你说放就放啊？换成我们家大军把你们家承恩杀了，你能放过我们吗？杀人偿命这是天经地义，你不懂啊？你我心知肚明，田大哥他不是承恩害死的，你这么做会害了承恩一辈子的。你怕什么？承恩不做亏心事，不怕鬼叫门，他要是有事我去求情也无济于事。舅妈，舅舅是自己想不开，不干承恩的事。你闭嘴！你舅舅为了你搭了一条人命，你还替他们说话，你的心是怎么长的我真不知道。天神，只要你愿意，只要你愿意撤销诉状，你要我做什么我都愿意。天神，好，这话是你说的？是，是我说的。只要你答应我一件事，我就撤销诉状。只要承恩没事的话，你有什么条件你尽管说。行，有你这句话就行，从今往后别让你们家承恩跟我们家婉仪来往，这就行了。舅妈，不，他们这两个孩子好了那么久，他们怎么能说分手就分手？而且春生临死前他不是已经答应这门婚事了吗？哎呦，春生答不答应我不知道，他现在人死了，这个家由我做主，你们不知道啊？不，这两个孩子他们的幸福让他们自己决定好不好？你提的这个条件我没有办法答应你。好，做不到是吧？做不到就免谈，请吧，走啊。天神，天神，田大哥他尸骨未寒，你这么做难道你就不怕伤他的心吗？对不对得起是我们夫妻俩的事，跟你一点关系都没有，你不知道啊？我不懂啊，我不懂你为什么一定要这样做，难道你不希望婉仪得到幸福吗？这话我听不懂，我能不给婉仪幸福？正因为我要给婉仪幸福，所以我要拆散这门婚姻，你知不知道？你自己掂量掂量，你们家哪点配得上我们家婉仪？能给她什么幸福？还是让她跟你们一起吃苦吧。天神，你先起来。
舅妈，我不怕吃苦，我甘愿跟他们一起吃苦。你给我住口，没你说话的份儿。宝珠，你事情一定要做得那么绝吗？你会有报应的。报不报应是我自己的事，与你何干？真是。伯母，不要再说了，想办法救陈恩要紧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会把陈恩救出来的，我绝对不会让你得逞。嘿，有本事你做给我看呐！你个吃里扒外的东西，我打死你！田春生留信说，他反对你和高婉仪交往，你就威胁他，说要他的命。他怕哪天死了都没有人知道，于是他就留下了这封信，说如果哪一天他发生了意外，凶手一定是你。不可能，天叔绝对不会写这种信的。不相信，你自己看。秦大军，你为什么要陷害我？我陷害你？你才是贼喊捉贼吧！我爸不让你跟婉仪在一起，你怀恨在心，就把他推向了山崖。你血口喷人！你，田大叔从来没有反对我和婉仪在一起的，而且我们的关系一直很好。你为什么要颠倒黑白？谁颠倒黑白了？你杀了我爸，我要告，我要告你坐穿牢底！你还是不是人？干嘛呀你？你放手！放手！田大军。你还是不是人呢？你你啥呀？你说啊，田大军！救命啊！你跟我说实话！救命啊！放手啊！你放手！说啊！放开！张成恩，干什么呢？你想干什么？哼！你以为巡捕房是你撒野的地方？报告。什么事？有位先生说他是当时的证人。带进来。是，请。童大叔。巡捕大人，我叫童刚，田春生掉下山崖的时候我也在现场，我可以作证，田春生的死那是个意外，跟张承恩是没有关系的。你跟张承恩是什么关系？他跟张承恩住在同一个院子里，他们一向情同父子，整个院子的人都知道的。哦，那就明白了。来啊，把张承恩收押进监。是。慢着，巡捕大人，叫副队长。副队长，我可以以身家性命为张承恩担保的。你以为你是谁呀？我是看你年纪大了，才没把你和他一起关起来。我对你够客气的，你想怎么样？你以为在巡捕房就可以无法无天了吗？我告诉你，你只要再说一句，我就把你和他一起关起来。你试试看。孟大叔，你放心，我没有做过的事情，我是一定不会承认的。好了好了好了，来人啊，把张承恩带下去。是。承恩。童大叔，我没事的，你回去吧。走。哟，还没走呢。怎么着？你想跟他一起进去？队长，你可以走了，没事了啊，随传随到。好好好，那一切就拜托你了。好好好。
是孙副队长啊。你好，你好。那边的情形怎么样了？张承恩已经收押进监了。哦，很好，办得很好啊。那下面就压着吧，等我的指示。太太，这边请。这件事情不必着急啊。老爷，这位太太有事要见你。好，那先这样吧。哎呦，夫人。哎，陈茂，快点泡茶去。哎。哎呦，真是稀客呀，平时我想请都请不到您呢，今天怎么会大驾光临呢？来得突然，不好意思。哎呦，这是哪儿的话呀，金宝的家就是夫人的家，以后啊任何时间想来就随时来坐坐啊。来来来，快请坐。谢谢。请。好，来，夫人快请用茶。谢谢。不知道夫人特地光临是不是有什么重要的事啊？我来奇怪，为什么以前家里的古董都会在梁掌柜家呢？哦，夫人，您一定是觉得很奇怪，这些摆设为什么都这么眼熟，是吧？不错，这些古董啊，的确都是老爷当年的收藏品。怎么都到了你家呢？哎，自从当年张家被查封了之后啊，这批古董很快就被人买去了。一次偶然的机会，我在一个拍卖所见到了这批东西，当时我一眼就看出来，这些全都是老爷当年的收藏品。于是啊，我就把他们通通都买了下来。睹物思人呐，这也算是对老东家的一份缅怀吧。你还真是有心。好，我连做梦都想不到，我今天还能够再见到夫人。不如这样吧，这些古董还是让他们物归原主吧。不用了，你有这个心就够了。我现在住的地方又旧又小，已经不适合摆设这些东西了。哦。我今天来是有件事想请你帮忙。嗯。哦，夫人千万别这么说啊，有什么事尽管开口，何言帮忙呢？事情是这样的，承恩遭人陷害，被抓进巡捕房了。啊？怎么会有这种事情呢？我想请你保他出来，以你现在的身份地位，你只要打个电话疏通一下，事情一定会有转机的。这个嘛，金宝，拜托你了。承恩他是冤枉的，他是冤枉的，你一定要帮帮我，救救承恩呐，金宝。夫人，不是我不愿意帮这个忙，而是我实在是没办法帮啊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子强因为王芳去了一趟田家，跟王芳大吵了一架，还被我臭骂了一顿。我如果插手管这件事，你想他会怎么想啊？而且我相信夫人也跟我一样，
不希望看到他们母子再起冲突。王芳那儿，我去说，我相信他一定会看我的面子，他不会和子强计较的。相信我。这个，金宝，金宝，我已经求助无门了，我只能靠你了。